舞台，我们为您请来了著名的影视演员、著名的男歌手、创造营2019人气选手任豪，来掌声欢迎一下！你看看这么多这个歌迷、影迷，我看看男生多还是女生多呀？Hello，Hello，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任豪。你好。刚才跟大家讲，在后台的时候，我一直在观看，太帅了。其实我年轻的时候也挺帅的，您就一个老帅哥，一个小帅哥嘛，给我也鼓鼓掌吧，没人理我都。谢谢你啊，今天来到我们中阳这个地方。之前有没有来过？这是我第一次来。第一次来到中阳，是。刚才有没有看我们的总决赛的篮球比赛？我一直在线上直播观看，对。我也听说前段时间有参加了很多的综艺节目，有一个综艺节目叫《我在横店打篮球没错，没错，》，还有一个叫《超新星运动会》，是不是？是。我相信任豪在里面也有不俗的表现，对不对啊？对于篮球，你熟不熟？我从小很喜欢打篮球，对对对，喜欢打篮球。对，所以我今天其实来彩排，之前来彩排的时候，我就看这个球框的时候，就热血沸腾的感觉。现在还打吗？现在打，现在打。多久打一次？我基本两三天打一次吧，对。如果让你参与今天的比赛当中，你喜欢打球的哪一个位置？我大概是在外线控球的那个，哦，对对对，这么厉害吗？还好。谢谢谢谢。那刚才看完我们的篮球的总决赛，相信也是热血沸腾，是不是？是是是。想在这个球场上也打一场篮球，但是这次没有机会了，下次一定要来我们中阳好的。参与我们的村 BA 比赛，好不好？好好好好好。那今天来到现场了，咱们不能这么轻易的让任豪就走，是不是？给我们唱唱歌，好不好？哎呀，这个呐喊声，哪面的呐喊声多一些呢？来，接下来把舞台交给任豪，谢谢你。OK，来。月光下倒影，映出我们频率。幻想未来的场景里都有你，说不完的言语，不约而同的默契。可那么一天，不自觉的时间会属于，想陪你翻山越岭，想陪你追尽日落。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，结束着我们的关系。等到我们老去，翻开所有回忆，都是关于我和你。回到过去和夕阳褪去。中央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第一次来吧。月光下倒影，映出我们频率。幻想未来的场景里都有你，说不完的言语，不约而同的默契。可能淡漠的一天，不自觉的时间会说明。就算划破夜空，穿过彩虹，想去拥抱你。互相陪伴度过每个四季，共同的回忆，双向奔赴是来自我们心里的默契。从此以后，你是我的理由，前进的动力。就算全世界都暗下来，我愿成为你的光。就算再没人会害怕，有我在你的身旁。我想紧紧护着你，像我的胸护着糖果罐。那些甜蜜放心里，用彼此真心来交换。想陪你追着日落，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。阐述着我们的关系，等到我们老去，翻开所有回忆，都是关于我和你。回到过去和夕阳褪去。
OK， 这是第一首歌。然后今天呢，我给大家带来了两首歌，然后还有一首歌也是我这个《好好爱这个世界》，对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在这个马上迎来的国庆节里面，国庆快乐，祝我们伟大的祖国母亲国庆快乐。来，下一首歌。成长的热闹，雨幕散落是微笑照亮，追寻生命中最耀眼的火光，挥手肆意告别着彷徨，微风中有爱在耳边轻声附和，踏着梦勾勒山河颜色，时间包裹中收集点滴的温热，勇敢也不敢落，倔强的多，白色斑斓。像沐浴又努力很幸运，微风中有爱在耳边轻声附和，踏着收集点滴的温热，勇敢也不敢落寞，倔强的多，我们一起好好爱这个世界，白色斑斓谢谢大家，祝大家国庆快乐！谢谢任豪。